先调查一下，就是大家都对 GN 熟悉吗？还是需要我就是从一些比较从历史的角度去介绍他一下？就大部分都对 GN 熟。没关系，就是大家很轻松这样子。好，没关系，大家都跟我一样害羞。那我就是一开始的话，我可能会先从剧院的一些历史开始慢慢介绍，因为剧院它其实最重要的其实不是那一些，我自己认为它比较重要的其实是从它的 loss function 慢慢开始介绍，让大家有一些比较基础的一些认识之后，然后才后面再带一些比较进阶的应用，比如说像我爸爸那种。做得很不错的一些应用，好，那先介绍一下我爸爸，就是陈玉胜，就是下半场会分享的讲者这样子。好，那大家好，那首先我一开始会先介绍一下 GN 的一些历史，然后从一些比较简单的原始的 GAN， 然后到后面的 DC GAN、W GAN、W GAN GP。然后到后面的一些 energy base 的 GAN 一些 loss function 慢慢做介绍，然后后面的话会带入几个我们做的一些 work 这样子。为什么老师这样？好，那一开始要讲 GN 之前，我们先介绍一下 GN 这个东西到底重不重要呢？那 GN 这个东西到底重不重要，又或者说到底火不火热，其实是这个答案应该是 yes。 原因是因为是由 Facebook 的大牛，就是 Ian Buffett 的话，他在16年的那个 Quora 上面已经有提出来，就是 GAN 这种东西其实是他近10年内看到最有趣的一个 idea。 然后这个东西的话，他后面的话他也衍生出非常非常多非常有用的一些应用，所以这个东西从英国费尔大概从14年底还是15年初的时候提出来，到现在他们用 GAN 去发的 paper 数是几乎呈现是指数性成长的往上升。那有兴趣的话，其实可以去查一下那个 GAN Zoo， 那上面的话会有很多就是 A B C D 到 Z 的那些 GAN 的，他们都会收集起来，然后就会有很多篇 paper， 有兴趣可以去那边看。那 GAN 的话，我们先讲一下 GAN 到底有什么应用呢？比如说我们比较常见的话，有些人会拿来做一些 super resolution 的一些应用，比如说原始的话，原始用 bicubic 的方法做出来的效果可能是比较模糊的，然后用一些比较传统 deep learning 方法做出来的效果也没有用 super resolution 的这种 GAN 做出来的效果好，又或者是最近几个月，大概一两个月的时候，也有人拿来做一些 DNA 的 generation， 它也是用 GAN 去做生成的，然后生出以假乱真的基因序列之后，会提供给一些生物的人去做一些研究这样子。那又或者是最近蛮火红的，就是在做 domain detection。那比如说我们会喂进去类似那种 segmentation map， 就是对。那如果中间假设我讲的就是让你们觉得怪怪的，或者是哪边需要补充的，就是可以随时打断我，我们也可以做一些互动，就是。不用把这个就当作像是一个演讲或者是一个上课的东西。其实我们今天想要带大家的，其实是一种读书会的氛围，而不是这种老师在台上讲课或者是同学在上面分享，然后不管我们的视众感觉。好，比如说像是用这种 segmentation map 喂进去之后，我们可以产生出原始的影像，又或者是喂进去这种素描图的时候，我们就可以生出那个包包的样子。这都是一些比较经典的一些应用，可以从 A domain 转到 B domain， 又或者是最近这种上面这个应用，它一开始是需要 pair data， 就是假设你今天进去的是这张素描图 training 的时候，一定要这张就是它真正长什么样子，然后进去做 pair training 这样子。然后又或者是现在的 domain annotation 的话，它也有进展到比如说用 unpair data。就今天你给他就是一坨影像，一坨 A domain 的影像，一坨 B domain 的影像，然后他们互相做 training 的时候，他们就会从 A domain 的影像，然后自动 map 到 B domain 去。比如说，你喂进去一堆斑马的照片，然后喂进去一堆马的照片，然后劝完之后，你随便给他一张斑马的照片，他就变成马之类的。然后也可以从斑马到马，也可以从马到斑马，或者是喂进去对，应该是莫类的话，然后转回去原始的那个 photo， 然后也可以转回去这样子。
那这些都是聚焦在一些 GAN 的应用。那 GAN 的应用除了这些之外，它其实还有非常多种，比如说拿来做一些 imaging painting 啊，或者是做一些 denoising 动作。然后最近的话，我们也把它拿来对 model 做一些 compression 动作。那 GAN 的话，在上面 work 其实都非常不错的。那基于这些比较 advanced 的应用的话，它其实最重要的其实是最原始的 GAN 那边的一些 loss function。所以，因为我不是 default， 大家都对 GAN 非常熟悉，所以我一开始会用非常快速的就介绍一下 GAN 的一些历史，就从比较基础到一些进阶的这样子。好，那这边的话，我们可以看到，好，那这个的话是大概是在 NIST 15的 paper， 就是 Ian Goodfellow 提出了最原始 GAN 的架构。那他的想法其实非常简单，反正他就是喂进去一个从 random noise。喂进去一个 CNN model。那这边因为 default 大家已经对deep learning 都有一些基础了解，所以我就不会打算解释什么是 CNN， 什么是 fully connected， 是不是 activation function 这一些。那它的话，它喂进去就是一个 random noise， 然后生出一个 random image， 然后它喂进去 discriminator 的时候就判断说，哦，它收到的影像到底是真的还是假的，然后互相去做这种对抗的训练。然后这边的话，我们可以把它想成 generator， 把它想成比如说像是小偷，小偷的目的就是要骗过警察 ，discriminator 把它想成警察，所以小偷会想办法生出一大堆假的 data， 然后警察就要分到底谁是真的 data， 谁是假的 data， 所以经过互对抗学习的时候，小偷就会越来越厉害，所以到最后会生出以假乱真的资料，那警察会越来越厉害，他会从普通的警察会变成神探，然后就会分辨说到底谁是真的，谁是假的。互相做完对抗之后，我们最后可能会把 generator 拿出来单独使用，因为它现在可以生出一假乱真资料，所以你只要喂进去 random noise 的时候，生出来的资料就会跟 real data 长得非常的像。那 discriminator 啦，你今天丢进去一张照片，然后它就可以很轻易的去分辨出它谁到底是真的还是假的。那这边的话，它的实践的话，其实就是做这个 loss function， 这个也是最原始 Virginia GAN 的 loss。那这边可以看到，等一下，到目前为止大家都还 OK 吗？只剩来前面。对 discriminator 来讲的话，它整个 loss 是要越低越好。那这个式子要怎么越低越好？那就是中间的 d of s 就是是他要把这个，他是做一个 min max gain， 所以他整个这个式子，他对 discriminator 来讲，这分数要越高越好；对 generator 来讲，他要越低越好。那这个式子怎样才能最高？就是 d of s， 他要接近一嘛，因为他出来是一个 schemoid function， 所以他越高越好。然后对后面这个式子来讲的话，因为它是一减去一个东西，那这个东西是越接近零的话，这整个东西才会越大。所以 discriminator 就是要分辨说，如果今天是 real data 都要越接近一越好，今天如果你是 fake data 或者是你是 generated data 的话，它越接近零越好。那对 generator 来讲呢，它就要把这个式子就是越小越好。那前面这一项的话是 d of x， 这个 x 其实是不关 generator 的事情，因为它完全就是影响不到，所以它只能影响后面这个东西。所以 g of z 这个东西它要越大越好，因为前面这个你完全动不了，所以这个越大越好的话，它整个式子才会越小。所以这是一开始Ian Goodfellow 就是有一天在酒馆喝酒，跟他朋友打赌的时候，他朋友跟他说他做不出来，然后再回去花一个晚上就做出来的东西，然后到现在就变得非常的厉害。那这是他最一开始设计出来的 GAN。那这边的话，可以给大家看一下，基本上它是怎么呈现。那这里的话，我们都是用TensorFlow 去写的。好，那这边的想法非常简单，就是 GAN 的话其实是做一个对一个 loss 做一个 min max 的动作。那这边的话，我们喂进去的话是那个 real data， 然后经过 discriminator 的时候，我们就会输出它的那个 logic。那后面这个 dreal 是经过一个 small， 所以这两个其实是不多，那只是后面这个会有一个 equation， 那这个就先不要理它。那 generator 啊，我喂进去是一个 random noise， 所以生出来是一个 random image， 就是生出来是一个 random image。然后喂进去 discriminator 的时候，一样是输出它的 logic。那我们今天最重要的其实是怎么对它做那个 min max 的动作。那这边的话，我们今天喂进去啊，就是因为
我们今天就是对它做一个 cross entropy 的动作。我们今天是 real data， 它是不是要 越接近一越好？所以我们今天的 label 是一。那对 discriminant 来讲，它的那个 generated image 它还要越接近零越好，所以它的 d loss 就是把这两个加起来。所以那对TensorFlow 来讲的话，它今天是对它是做一个就是 minimize 的动作，可是我们刚刚是做 minimize gain， 所以把这个东西它的 cross entropy 越低越好，就意思就是今天这个 real data logic 它会越接近一 ，fake data logic 会越接近一，所以就直接对这个 d loss 越小越好。那对 G 来讲的话，因为它今天是假资料，那它今天要想办法越接近一越好，那把这个 loss 越小的话，就代表我今天是越接近一嘛。所以今天也是对这个 loss 就是做 optimization， 所以的话就会看到，就反正就把它喂进去之后，然后我们只对那个 discriminant 的参数做优化。因为我们今天是做互相做对抗的时候，假设我们今天要对这个 d loss 优化的时候，假设我们今天放两个 model 的参数进去的话，那其实一开始我就知道要怎么做，因为你今天在优化的时候，所以我们今天在劝discriminator 的时候只放 discriminator 的参数，在 optimize generator 的时候就只放 generator 的参数这样子，然后互相开始做 iteration 的 training， 这样可能 d update 一次的时候，我们就对 g update 一次这样子。可是，在最原始的 gain 的时候，它其实是非常不稳定的，所以这边的话有很多的 gain 的一些 trick， 比如说有人会说，哦，今天我们的 discriminator要 update 五次，还是 generate 要 update 五次，就有一些很特殊的一些方法这样子，或者是你看我们今天这边的话，我们的 learning rate 它可能会大五倍之类的，原因是因为一开始的 gain 的话其实是非常的不稳定，那后面的话就会很多人提出一些解法。那我们今天先看一下这是最原始 gain 生出来的东西，那它一开始因为它只用 fully connected 而已，所以它生出来一开始因为 fail 实现的时候，它只有实现在 admit 或者是那个塞巴天上面，那这那时候用它的方法生出来。那到后面的时候，到目前为止都还 OK 吗？那到后面的时候，开始有人慢慢对它的东西做改进，因为它这个东西实在太好玩了。那一开再来的话，就是有人提出 DC gain 加多。那 DC gain 它其实是那个 Facebook 他们那一批人做出来的，然后他们做法其实是，但今天完全不改 loss function。所以我每次讲 DC gain 都觉得它是一个那个工程界的一个奇迹，就是他今天用工程的方法就去把这个 gain 的生成把它变得非常的稳定。那它做法其实非常的看起来是非常简单，可是他们可能是经过非常多的实验，非常多的 model 去做圈里这样子才找出这个规则。就是他今天的做法其实完全不改 loss function， 我们去改我们的两个 G 跟 D 的 architecture。 那今天的话他们我们刚刚讲一开始用 Go Fail 的话，它是用那个 Fully Connected， 然后后面的话它就把它改成都是用 Convolution 的架构。那今天的话它因为你今天在做的时候，它比如说 Discriminator 要进去是一张完整的影像，然后越来越小，小到剩下一个 Logis， 原本他们是用那个 Pooling 的方法， Best Pooling 或者是 Average Pooling， 反正就是用 Pooling 的方法，所以他们把它换成是用 Stride 的方法去，比如说我们今天 Convolution 是在射程1的话，然后我们的那个 padding 是很 sand 的话，就是进去假设是25×25，那下一层是25×25嘛。可是如果你今天把它在射程2的话，它就会长跟宽都各除以二分之一，反正它也是可以把它直接缩小到，然后取代所有的那个 pooling 的方法。然后再来的话，它是加入了 batch normalization 的方法到 generate 跟 discriminate 里面。可是 batch norm 的话，这边要特别注意，它好像是把那个，因为 training 的时候，因为我以前自己写的时候 ，batch norm 就是直接灌下去，就是我的东西是烂掉的。然后发现它好像会把那个 alpha 那个东西是 alpha 还是 beta， 突然它成的那个东西要把它灌掉这样子。这边的话不知道大家有没有这种经验？这边的话我们那时候怎么试都怎么烂掉，最后是参考那个 crop d n 2 0它的 batch norm 怎么写，就照着它怎么写这样子。然后再来的话，对，它把 fully connected 东西拿掉，然后但 G 的地方用 Redo 啊，然后它 Output 有加一个 Hierarchy Engine， 然后我们的 Discriminator 它改成 Leaky Redo， 然后经过这些工程上的手法之后，我们今天的 Gain 就变得非常的稳定了。
所以到后面的话，我们就可以开始生出一大堆很好玩的东西。原始的 game 的话，它其实很难生出这些东西。那它现在的话，它可能是用一些室内照就可以生出这些，这些都是从 random noise 生出 random image。所以你今天未经去任何 random noise 就可以生出这些照片。然后今天这个是圈在室内场景照的话，就会生出室内场景照。如果你今天是圈在 celeb A data set， 就是都是名人的人脸的话，它就会生出一些人脸照片。那到现在开始了，它就会变得非常的稳定。然后甚至后面他们也可以做一些 iteration 的动作，因为今天我们圈出来的 z space 它其实是有连续性的。所以今天假设我们今天可以生出最左边这张照片是一个Random noise， 好，最右边这也是一个 random noise， 然后这两个你今天可以对它做一个那个内插动作，从 A 递进到 B， 然后你递进出来，你生出来那些 noise， 然后再把味道 generate 里面就可以做出这种样子，可以从 A 的室内照慢慢递进 B 的室内照这样子，它是一个连续性的一个操作。OK， 好，那。或者是后面的话，他们其实也可以做这个动作去做一个 research， 就比如说，我们今天找出一堆男生的照片，然后一堆男生的照片，它是有戴这边我的话术叫做一堆男生的照片上面有戴眼镜啊，一堆男生的照片没有戴眼镜，然后再跟女生照片做 A 照片减去 B 照片，然后再加上 C 照片，就可以从男生有戴眼镜，男生没戴眼镜剪掉就剩眼镜，然后加到女生身上就变成女生照片。可是因为今天它最原始的 game 的话，它其实是从 random noise 生出 random image。那你今天怎么从 latent space 去找到我们想要的那张照片？所以你今天假设随便一个 random noise 生出来的东西，它不一定是戴眼镜的男生嘛，你一定要想办法找出戴眼镜的男生。那这边的话，这边我在猜测他们。我自己的做法是这样子，就比如说我们今天是真的是 random noise 生出 random image， 比如说我们随便喂进去一个 random noise， 那这个是从一个 random uniform 或者是 random uniform distribution sample 出来的 v 嘛，先随便找一个，然后生出来比如说是4好了，可是我们今天的 query image 是9嘛，就比如说是男生的照片这样子，男生戴眼镜的照片，然后它相减的话它有一个 loss， 然后今天去 propagation 去 update 这个 v 去对它做一个 research， 所以今天这个 g 里面的参数都不要动。就都把它冻住了，所以我们今天可以开始慢慢去 update， 去找出哪一个点就是跟它最像的。那你今天找出来之后，比如说这三个都找出来，就是在三段 latent code， 然后这里也是三段 latent code， 这三段总共9段，那你就可以做一些矩阵的动作，比如说相减，然后再相加，就可以再放进去我们的 generator， 就可以生出这一系列照片。OK， 所以这是他们做出我们这些。Generative model 的时候，我们其实可以透过这一招回去找出它 latent space 在哪边，然后对它做一些操作。好，那到目前为止的话，是到16年左右的 work。可是这个时候，其实 GAN 它本身的 loss function 其实是很有问题的。所以这边的话，中间的数学我就完全不多加以赘述了。如果有兴趣的话，下礼拜4月7号，我们不是会有一个大要去讲 GAN 的当 GAN 的历史，然后会带大家很用力的去推数学。有兴趣的话，下礼拜六可以来。那这边的话，我们直接GAN 的那些 loss， 我们最后其实可以整理成下面这个数学式。下面这个数学式。那这边可以看到。那怎么整理这边我也不多加赘述，有兴趣的话可以去那个 Ian Goodale 那篇原始 paper， 他有教大家去，也没有教大家，他就噼啪就瞬间跑这些数学式，有兴趣可以去推看这样子。那最后可以整理成一个 KL divergence 减去两个 ZS divergence， 然后后面加上一个常数，然后再加上这个。那这边的话，对它的话，它要越小越好，所以这整个式子要怎么越小呢？就是 KL divergence 这一项要越小越好。然后 ZS divergence 这东西要越大越好，可是 KL divergence 跟 ZS divergence 它其实都是在衡量，就是两个 distribution 到底像不像。那你今天要这个越小，这个又越大，那它今天就开始会造成非常不稳定。就这里我打错，这里应该是两条线，不是这样。所以今天这两个要越近的话，它是越小，可是又要越大，可是 ZS 越小的就代表这两个 distribution 要越近。那这个是
这个试值很明显一开始就很不合理，就会造成它的 gain 最原始的 gain 非常不稳定的，这是其中一个原因，就是出在它的试值最后你去优化它的时候会越小越大，它是完全是不合理，这是第一个问题。然后第二个问题其实是出在这 tail divergence， tail divergence 它其实是一个不对称的一个衡量的方式，那你把它展开其实会长成这个样子。所以你可以看到，假设今天它没有生出真实的样本的时候，那惩罚会比较小，可是它生出不了不真实的样本的时候，惩罚就会比较大，这边就会变成一个无限的，假设这下面这个是零的话，上面是一的话，所以它今天会一个没有惩罚，一个惩罚大，所以到最后它会保守的，就是会生成不了一些真，就是它会开始反复生出那一些不真实的样本，所以它到最后会产生出 more plastic 的一些问题，这是最原始的 gain 的一些问题。那基于这些问题的时候，就一堆人开始去讨论一些原因，然后再来 tail divergence 这个是两个 distribution 之间去衡量的距离，它其实这个东西衡量其实是不怎么有用的。这边有兴趣的话，可以去看李宏毅老师上课的一些 video 跟投影片。这边的话，他们是讲说，今天两个 distribution 假设完全没有碰到的时候，就是距离很远的时候，今天他们的那个 tail divergence 算出来是零，慢慢接近的时候，它也是零。它只是刚好有碰到的时候，它才会有反应。所以它其实这种 tail divergence 它其实不是一个很好衡量它的方式。所以后面的话，开始会有一票人。哎，他问那个小 G， 哪边？对，你说这个吗？我看一下这是怎么写错。小 G 的话，哦，这个是从那个generate 出来的 image， 因为今天假设我们今天这个式主要是在那个它最就是最我们现在是先假设我们的 generator 已经训练到最好了，它生出来的照片是以假乱真的照片，所以这个本来这里生出来的东西这是 g of z， 那我把 g of z 代替成 x 这样子，因为它已经可以生出以假乱真的资料，我们现在是先假设我们今天对 g 是 optimal 的情况下去接第一 optimal 的时候会长什么样子，所以整理出来式子会长这个样子。所以大 G 是大 G 吗？这个大 G 是那个 generated image 的那个 distribution， 那个这个是 real data distribution。那这两个它 tail divergence 代表它，假设他们今天是非常像的话，就是完全一模一样的时候，这 tail divergence 会是零。那这个意思就是他完全碰到的时候是，可是他们永远他们在还没碰到之前，或者是他们越接近的时候，他们都会是在 log 二。所以这个第一个是有大 G 嘛，又有小 G， 然后小 G 跟大 G 的差异可以再说一下。小 G， 你说这个小 G 跟这个大 G 的差异吗？就是一开始最上面那边，就这个。哦，这个式子的话，这么讲好了，我们原始的式子长这样，这边。那在 next 16的时候，因为 Goodfellow 他有的 tutorial， 他有提到这个一假设把它拿掉的时候，他会做比较好的那个训练的时候会变比较快，这一拿掉的时候变成负的 d of g of z。那我们刚刚讲的那个 P 小 G 就是这里，我们刚刚其实对后面这个式子来看的，对，这边的确我跳很多，所以才会长这个样子。OK， 那后面这个式子的话，它经过一些整理之后，它可以画成这个样子，然后最后可以整理成这个样子。那这边有兴趣的话，就是去看李宏毅老师大概是去年的时候的课程，他上面有提到怎么去整理出这个式子。那这边的话，我们可以看到有好几个问题，这其实有三个 problem。第一个 problem 就是它 tail divergence 它是其实是不好的衡量的方式。然后第二个问题就是它这要变小，这个整个式要变小，就代表它要变小，就要变大。那这两个东西都是衡量两个 distribution 到底像不像，都是越小越好。可是一个要小，一个要大，他们就开始有一些问题出现了。
那再来第三个问题就是，他今天跳了 divergence， 他其实是不对的，那所以会造成下面这个问题。所以后面的话，在17年初的时候，就有人开始提出用 Earth Mover Distance 去取代它。Earth Mover Distance 取代之后，他们可以发现，就是今天假设 Zest Divergence 他们两个距离越近的话，它永远都是 log， 完全碰到的时候才会变成零。可是今天用 Earth Mover Distance 的时候，你可以很明显的看到，就是也不是很明显看到，就是他们今天两个越近的时候，它这个出来的 loss 是有意义的。可是相较于 Zest Divergence， 就算他们两个再怎么近，它的 loss 还一样都是 log。而这边的话，它就这个 loss 是开始慢慢有意义，所以你可以看到你在 training 的时候，那 loss 方向下降是有意义，而不是原始的时候都是一直在震荡这样子。那这边的话，其实详细它的 W gain 的这个式子是怎么推出来的，这边我就不详细的去解释，应该是会没能力去解释。这边的话，我们下礼拜六的时候会有一个 Mark， 他会来去带大家去解这个东西。他有说好像尽量不会从高位的角度去讲它，应该是蛮浅显易懂。那这边这张图这边的话，我只是想讲说，就是原始的 gap 的话，它 loss 是像这条蓝色的地方，所以它两个接近的时候，到中间的时候，它其实是很难去接近的。可是今天你已经有一个比较好衡量距离的方式的时候，这条绿色的线，所以他们才可以比较好慢慢去接近。那要符合这个 Earth Mover Distance 的时候，它必须有一个 constraint， 就是这个 One Least Trace 的 constraint。那这个东西是什么？它其实就是在看斜率，就是你今天带进去 DO， 就是 discriminator 减出来的这个东西，然后减去 input， 它其实在算斜率。那斜率其实要小于一，要符合这个 constraint 的时候，它才可以做 Earth Mover Distance 这个动作。那原始的 Dumb Gain 怎么符合这个 constraint 呢？它其实是弱，它其实是在这边去做 Weight Correction 动作，它就把大家都是收在正0.01 左右这边，然后让他们就是，因为你今天他们在 paper 上面的解释是，他们这边好像也没有怎么去证明，或者是我根本没有看懂。反正他们就是用 wave 的动作去让它符合 one least trace 这个动作。可是真的有去实做 dumb gain 的人都会有一种感觉，就是你做出来的东西还是非常不稳定，因为现在大家的权重都是介于都是在那个正的 0.01 跟负的 0.01 的时候，它其实就是都是两个极值。那你今天劝出来的东西其实还是非常不稳定。那这边可以看到，这边跟我们原始的 gain 比较一下的话，我们今天 loss 其实非常简单，就今天出来这个 logis， 我们今天是对它做 reduce min， 那我们原始是把它丢到 cross hatch 里面，就然后再把两个加起来 d loss， 然后 g 的话也很简单，就是这个，然后直接对它去做 minimization 的动作这样子。那这边的话要符合 one least trace， 所以它是用 weight limit 这个动作，就强制大家都是要是斜率是低。那他那时候有可能说这个东西劝出来的效果会比较好，可是当初他们提出来的时候，大家就试了都发现其实效果没有到想象中那么好，还是一样就是不稳定。所以他们后面有马上提出一把就是做变 GP 的动作。那这边的话，他们的想法是说，我前面是要强制他们的斜率是一，可是现在这一版的话就是跟他们说，他今天的 constraint 就变得比较 soft， 比较软。他今天只要就是越接近一越好，那这边的话，他就是对他做一个斜率的动作。这前面这些的话就是原本的 loss， 然后后面再加一个 penalty 的动作，就是跟他讲说大家要越接近一越好。讲的太细谑了。那这边的话其实做法非常简单，就是这是 gradient penalty， 就是我们的想法就是今天的话是在 real distribution 跟 gen， 就是真资料的那个分布跟假资料分布。那我们今天要算他们中间的斜率嘛？那我们今天要算斜率的方法其实就是我们
们先取出一些杂讯，就是这一个的话，它就是它的那个怎么讲呢？好，我先讲中间好了。中间这个 difference 的话是这个 g 减去它的 real data， 然后我们在中间去取出它这边的。中间这边，这边是真资料，这边真资料，这边假资料，那我们取出中间这边的 data， 然后对这边的 data 去做微分，那其实就是它的斜率了。好，那我们要取出来的话，就是做前面这个动作，就是我们今天这是 real， 这个是 real data， 然后后面这个东西相减嘛，就是中间那一坨，那一坨再乘一个 random noise， 那中间这个。Integration 的话，这个就是我们刚刚中间那坨蓝色那坨 data， 然后对那坨 data 去放到 discriminator 里面，就会出现它的 logits， 然后对它取 gradient， 那这就是对它做微分的动作。那其它今天一微下去，它其实就是一个斜率，然后再对这个斜率，它今天是一个比较 soft 的 penalty， 所以它今天要越接近一越好，那今天就把它加进去之后，这个东西就是一个 WGP 的动作。那这个也是目前最主流，就大家在 train game 的时候用的 loss function。那后面的话，其实有很多人在改进它的方法，或者有人提出就是用 Jacob 的方法去做的。比如说，我们刚刚讲的就是这个是，这条蓝色的是真资料，然后这个东西这边红色是假资料，所以我们是取中间这一段。刚讲中这一段，那 Jacob 他们提出来的，他是说，今天假设是在 real data 附近拿出来的东西的斜率其实就够了，而且做出来效果会变得比较好。那这个东西的 loss function 最有名的用在，其实是用在那个怎么生出自己的动漫女孩上面，他们就是用 Jacob 的 loss function， 就是你今天喂进去一个 random noise， 那就会生出一个非常可爱的一个动漫女孩，那他的用的 loss function 就是它，那他就再搭配 super resolution 的架构这样子。那这边可以非常快速的看一下，他们其实 loss function 是插在这里。我们刚刚这里中间这里是用 generative image， 那我们今天这里就是用在 real image 附近的影像。那什么叫 real image 附近影像？就是把它拿出来，然后再加上一些 random noise， 就会产生出这个东西，然后去做它的那个 penalty。好，接下来到后面的时候，开始慢慢有人用出其他的方法，就是刚刚讲的其实都是原始 GAN 的架构。那再来的话，他们就是提出用 energy base 的 game。那今天的做法其实非常简单，就是我们一样有 generator， 那今天 discriminator 变成一个 auto encoder 的架构。我们原始的 discriminator 它输出的是 real data 跟 fake data， 就是越接近一越好，越接近零越好这样子。好，大家到目前为止有没有什么问题？还讲得太枯燥了。那这边的话，我们可以看到就是。然后前面那页那个 alpha 都在讲什么？你在对应到程式码的那个？看一下，这边吗？对，这个 alpha 就是那个程式码里面的 alpha。对，就是这个这边，它就是这边去取一个 random uniform， 然后把它加进去。那它就是，它今天就是真资料跟假资料中间分布的那一坨这样子。所以它也是每次都会坏，都会变，就是在一个 iteration 里面。它每次建的时候，它就会对，它建的时候就取一次，然后再把它加进去这样子。那这样按照你刚刚说。这个 Dragon 那个它也有 Alpha， 对，它的 Alpha 也是这一个，意思上也是一样。对，只是它今天这个这边就不是放 G 的，那今天这边的话就是一个 X， 然后底线 P 那个。今天它这个就是也是一样是 Real Image， 可是上面是加一些 Random Noise 这样子，然后去取出这个 Difference， 然后去做下面一模一样的动作，它只是把这个 G 改掉。那这样在刚刚的示意图上面要怎么除掉？刚刚画一个绿点的。这个吗？对。所以绿点这个的话就是 real image， 就是蓝色这条线嘛。然后你加一些 random noise 的时候，就是这个绿点，就是
缆剩下条件附近的 image。会沿着蓝色那个，对，会沿着蓝色这个。就是从 real data 里面 random 选一种，然后加一点东西，取代原本它从 generator 到 real data 中间渗透。对，然后用它中间这个斜率，然后就当做它的那个 gradient penalty， 然后他们说这样做出来效果会变得比较好。然后我自己试在我的一些 work 上面是觉得还好，不知道是在爸爸那边。在我这边是 W 变 GP 还是 B 直接变到？为什么是绿点不同？你说，你说 Dragon 的那个吗？因为如果你在绿点附近去 regress 它的斜率，但是如果距离红点都还是过远的话 ，regress 绿点斜率并不会可以让红点的斜率变为零，或者是导波熊大。降到可以走的趋势吗？我重复一下你的意思，应该说今天这个斜率其实没有办法对这个假资料，它就是慢慢逼近，就因为逼近 real image 这样子。因为 generator 它能拿到的 gradient 的斜率的资料应该是在红点上，对对对，所以如果一开始红点和绿点的距离过远，因为它应该没有帮助。对，可是这边的话我就不太确定 Dragon 上面它是怎么讲，不过它上面是有说这个东西是的确有帮助的，可是我自己试出来是感觉就还好。那这一个的话，他是说他那时候好像是在说他今天如果是在 One List Construction 的话，他其实好像距离不会太远，可是这边就回到假设我们今天是用一开始你的initial value 是 random nodes 的话，那其实应该是会离得非常远，跟他们拍的。对。可是这边的话，我就不确定他那时候到底是怎么看。然后，好，这边就非常快速的讲过去，就是今天我今天把 discriminator 换成 energy base， 反正这边就变成一个 auto encoder 架构。我们今天的一开始想法是，今天这张影像放到 discriminator 的时候，判断它到底是真的还是假的。那他今天换成这个用 auto encoder 的判断方法，就是假设这张照片如果进到 auto encoder， 你有办法很完美的重建出来的话，就代表这张是真资料，反之就是假资料。对，所以我们再回想一下，今天假设是原始的 GAN 的话，它的出来的 logic 越接近一就代表是真资料，越接近零就代表是假资料。那今天在这里的话，它出来的 loss 越低就代表它是越像真的。越高就代表越向下的 ，OK。那最后这边的 loss function 其实就是我们 BGAN 的 loss function。那 BGAN loss function 的话，它其实比较有趣的地方是中间这个 KT， 它其实是一个动态。什么意思呢？就是一开始我们的 discriminator 这个 KT 是零，所以一开始 discriminator 只会看到 real data。什么意思呢？就是我们今天的 auto encoder 一开始会拿 real data 去做一个 pre-train 的动作，它一开始会 train real data， 所以它一开始它只会认。真资料到底长什么样子，所以他才有办法 reconstruct real image 的时候才会 reconstruct 比较好，所以他今天相减 loss 才会变比较低。OK， 那直到有一天，当这个 KT 不等于零的时候，他才会开始慢慢看到假资料后面这个东西。OK， 所以今天这个 loss function 最大不一样其实就是这个 KT， 原本的最原始 input 那边的时候，这个 KT 是一，就代表他不会看到。假资料，可这边 JKD 是浮动，就代表它会动态的去对假资料做的 attention。就假设你今天这个东西真的很有办法影响到我的时候，这 KD 就越来越高，高到一这样子，就代表你非常具有威胁性。可如果你今天生出来的资料，其实对我来讲没有什么威胁性，就是我很轻就可以辨识出到底谁是真的谁是假的时候，这 KD 就会慢慢往下低到最后变成零这样子。OK， 所以它只会介于一个零到一之间。假设它已经大于一，就把它拉回一，小于一就拉回零这样子。OK， 那这个 KT 它更新是每一个 training step 的时候都会做一个 update 的动作。那一开始这 KT 是零，所以它会看不到。那当这个 KT 如果大于零的时候，它才会看到我们的 G of Z 这样子。OK， 那。这边就非常快速，这次算其实非常的
前面这个 discriminator 其实这边都不用再赘述，反正就把 real image 跟 generative image 放进去就好。那今天比较注意的其实就是这个 k， 它其实是一个动态的值。那这个 k 怎么算呢？它其实就是每次在 update 的时候，它会去算里面这个式子。如果它今天小于零就拉回零，大于一的时候就变成一这样子。然后它是每次都会加起来，所以它在 update 的时候，它也是动态去 update 它 k， 就代表它今天对这个假资料的 attention 到底是多注意这样子。假如它今天非常非常的厉害，就变成一了，就会慢慢越来越高，动态越来越高。假如它今天是今天根本骗不到我的 auto encode， 它就越来越低这样子。那做这个改进之后，就可以慢慢看到它的效果。这些全部都是假资料。但 paper 上面他们可能是很漂亮，这是我们自己写扣出来，但比较效果可能没有看到，因为用 dataset 不一样这样子。在 Google 那一篇的话，它的 11A 的 dataset 是他们自己有再去多收集一些额外的，而不是我们现在的一些 public data， 大概210,000张这样子，他们好像几十万张是几百万张之类的。那可以看到这些照片就会生出来，就是。假设我不告诉你这张是假资料的话，其实大家都觉得它应该是真人，有几张这样子。所以到这个改进的到这个地步，这个大概是2017年3月还是5月的时候，就可以做到这个地步了。然后一样，我们今天可以做 interpolation， 就是我们今天有它这一段 random noise， 然后去做那个线性内插的时候，我们再把它放到我们的 generator 里面，就可以看到从 A 男生 A 年，然后逼近到男生 B 年这样子。然后下面也是一样的动作。好，那这到目前为止的话，就是到3月，然后到PGGAN， 其实这是目前最有名的，在好几天前结束那个 GTC 大会的时候，就是黄教主。在上面去介绍他们 NVIDIA Research 最近做的最火红的几个研究的时候，他们也有特别提到 PGGAN 这样子。那 PGGAN 的话，它现在生出来这些右边这六张照片都是假资料，都是假的，应该都假的。对，那他们现在生出来的 size 可以到1024×1024，就是非常高清的照片这样子。那我们原始以前大不了生出128、128、256、256。其实就很错，可是到他们这边的时候可以算出1024这么大的照片，而且人眼是看不出来它到底是真的还是假的这样子。不过这个劝练其实是非常的繁琐的，它要劝非常久的时间，的参数其实要调的蛮多的。那他们的做法其实他们的 loss function 完全没有变，他们今天变的是他们的 neural network 的架构。在原始的话，我们假设我们直接一口气生出1024×1024的照片，其实是非常难的。人其实一开始在画人的素描的时候，也不可能一口气就直接把这张照片画出来。一般人在画素描的时候，其实是我们会先对它画一些轮廓，然后慢慢再对这个轮廓慢慢加深它的细节，越加，加到最后就变成一张非常好的照片。所以他们也用类似的想法，所以他们一开始在 training 的时候是用，比较小的 resolution， 比如说这边的话，一开始是4×4，他们可能先把4×4升好再说。当你升差不多的时候，再慢慢往上加，升出8×8的照片，然后再慢慢往上变成16×16、32×60、128、256、256，到最后变成1024，慢慢往上叠起。OK， 所以这边的话，我们就可以解释说，他们一开始就是先定好大方向的轮廓，然后再慢慢在这轮廓上面慢慢加细节。就可以劝成这样。那他们当然也有试过，假设我们今天不这样做，直接从 random noise 直接生出1.24，他们还是生得出来，只是生出来quality没有这个这么好。所以意思就是，你先把一些参数先劝好之后，再慢慢往上顶，其实是有用的。OK， 那这个就是 PGGAN。那这个它的 loss function， 如果我没记错，它也是用 WGP 的，然后也是我记得是 default 灌下去，就是像 Hyper-Running 好像也有调非常多这样子。那只是把他们的那个 training 的时候细节改掉，就慢慢往上顶，就可以生出这种 high resolution 的架构这样子。好，那讲到这边的时候，
到这边的时候，其实历史就讲差不多。这个大概是2017年底的时候的一个 work， 所以从2015年开始，就是完全生不出人脸，你只能生出那个 Amnis 这种 data set 或者是 Cypher 10这种 data set， 最大到32×32。到现在中间可以生出以假乱真的资料。刚刚讲第一个是去年3月的时候的事情，到去年11月的时候就有这个 PGGAN 出来的时候，已经可以升到1.24×1.24。那这种东西其实就是已经可以拿来做非常非常多的事情。而以前 GAN 为人诟病，其实就是不能生出这种 high resolution 的 image， 但它现在已经可以做到这件事。好，所以我们今天讲的这些 GAN loss function 到底有什么用？我们今天其实后面等一下我后面讲的所有应用跟下半场讲者要讲的所有应用，它其实都是 based on 这些 loss function 去做一些比较 advanced 的一些应用这样子。那这边的话就开始报告我两个 work 的其中一个，就是我们今天坐在的也是 CycleGAN 上面。像我们之前去参加 GAN 比赛的时候，有做一个应用，就是我们今天可以把人脸然后转成动漫照片这样子。OK， 那其实呢，它的架构其实是这一个样子，就是我们今天这个 Real Image 丢进去，我们先看上面这个哈 ，Real Image， 然后丢进去一个 Generator。我们刚刚讲了，我们今天丢进去的东西都是 Random Noise， 可是你今天丢进去的东西不一定是 Random Noise， 你可以随便丢进去任何一个东西，反正是。一般来讲 garbage in garbage 哦，就是你不管你丢什么东西进去，那 model 就会帮你生出一些东西这样子。所以我们今天丢进的东西不一定是 random noise， 你可以丢进去一张 RGB 的 image， 那它也可以帮你生出一张 RGB 的 image。OK， 所以我们今天丢进的假设是人脸照片，这个 generator 它其实就是一个风格转换，就把人脸转成动漫。然后另外一个 generator 的话是把动漫的照片转回去人脸的风格，然后再对它做一个 L1 loss， 那其实就是 cycle game。那今天生出来这个假的动漫人脸的时候，就经过一个 display 的判断，它到底是真的动漫人还是假的动漫人？应该说真的动漫人还是假的动漫人这样子。所以，那今天上面这个 L1 loss 是什么意思？就是今天经过这个 generator 出来的 image， 除了要保有动漫的风格之外，而且要保有它原始的 structure。就比如说，它今天脸是往右边看的时候，你今天生出来的东西是要往右边看，你不要。随便一些怪的方向这样子。OK， 那你今天可以从人变成动漫，也可以从动漫变成人嘛？啊，所以它今天是形成一个 cycle 的概念。哦，所以我们今天一口气直接怪下去的时候，其实也可以发现有很多问题。就是一口气怪下去的时候，你可以看到生出来的东西其实有，比如说异色瞳啊，或者是三颗眼睛啊之类这种鬼东西。然后或者是眼睛大小不一样啊，或者是眼睛缺一个之类的，就一些完全是不对称的。那为什么会发生这种事呢？其实我们可以想象一下，就是我们今天的 discriminator， 它其实是用 convolution 去叠嘛，叠到最后变成一个输出一个 scalar， 然后去判断它到底是零还是一，就是真资料假资料这个动作。那今天 convolution 这个东西，它其实是一个 slide window 过去这样子，它其实是彼此之间。根本不知道谁是谁，意思就是说，今天假设我们今天 generator 发现，哦，我今天伸出一颗眼睛的时候，我可以 people discriminator， 就是 discriminator 看到这颗眼睛，然后觉得哦，这个应该是人这样子，那我伸出两颗眼睛，那也 OK， 所以甚至越多的时候，它可能会变成一些外星人的照片，可是今天还是可以 people discriminator， 所以这就是会有 global coherence 的问题，就是他今天其实他们今天伸出来的判断，它其实不是从全局观人的话去看的话，其实会发现。一般人去认知这个人到底是不是人的时候，会先看一下他是不是两颗眼睛、一个鼻子、一个嘴巴之类的这种东西。可是对 discriminator 来讲，他其实不是，他只要有眼睛，他会觉得就是人。所以 generator 可能会倾向生出很多颗眼睛。当然，如果全部都是眼睛，他可能就会烂掉这样子。OK， 所以这可能就是一些要解决的问题。那这也是原始的 GAN 为什么不能生出 high resolution image， 也是可以生出来，只是生出来影像非常非常的糟。可是如果像是PGGAN 的方法慢慢叠上去的，它因为它一开始已经画好轮廓，就长那样，所以那你慢慢往上下加细节的时候，比较不容易发生这个 global coherence 的问题。那当然，我们后面就开始慢慢用一些方法。首先很简单的方法就是，我们一开始去爬出很多照片的时候，就一口气灌下去就完全烂掉。那我先把一些 image 的地方。脸的地方都 crop 出来的时候，可以看到它的效果变得越来越好。
然后再来的话，我们加入一些方法，就加入一些 spatial correlation。那这个是今年 iCreate 第8的一个 paper。那在燕贵妃哦，在那个那叫什么 AMA 上面的提问的时候，就是有人问他说，问燕贵妃哦说，哎，最近的 GAN 发展那么快，那你有没有推荐几篇比较好的 paper 去看这样子？那推荐三篇还是四篇吧？第一篇是 PGGAN， 第二篇就是这个 spatial correlation。因为这个东西用的效果非常好，就是你很多GAN的东西假设很烂，你灌下去，它其实就帮你的渗出来的东西那个稳定的非常多这样子。那在第三篇其实也是同一个作者，他做出来一个叫做突然忘记名字，也是今年 iCreate 把的一篇 paper 这样子。那这个东西灌下去之后，它可以让我们渗出来的照片会变小。这也可以发现我们今天渗出来三颗眼睛，这是完全不用意外，因为我们今天的动漫女孩的照片也有三颗眼睛这种 data， 所以生出来这种是很正常的。那快速讲一下 spatial correlation， 它的其实大概呢，它其实是在我们刚刚讲的，今天如果你要做 S 挖就是 WGP 的那些东西的时候，你必须符合 one least constraint， 它其实在 loss function 那边做，可是 spatial correlation 是可以让你的参数都具有这一个 one least constraint。所以可以让你的东西劝得更好这样子。我会问一下，你这边第一的设计是 zero convolution， 然后最后 output 一个值。zero convolution， 然后最后 output 一个值。对。那中间有 fc 吗？这边我用的方法是 hgain， 我所以没有用 fully convolution。所以你是用 hd 的意思？对 ，hd。哦，所以就有可能会有三 c， 因为你就没有。global 的那个第一没有看到整张图，它只有看到 local， 它只有看到 local。所以如果你是我刚刚说的整张进去，然后 output 一个值，说不定就不会有三只眼睛。哦，可是因为我们的 data 其实三只眼睛好像 data 量不少这样子，这样要去判断那个，就是它 describer 看到这张到底是真的动漫人还是假的，三颗眼睛他会觉得它其实是真的这样子，因为我们 dataset 本来就长这样。对，哦。对，但是动漫里面就有三只眼睛。对，就有三只眼睛。就是因为今天其实我们是从一些网站上面用爬虫方法爬下来，今天我其实没有去很用力的去筛选那些东西。对，所以其实里面有一些是三颗眼睛，所以其实蛮不意外的这样子。那再来的话，我们会加入一些方法，比如说 noisy label 的方法，可以看到我们今天变得越来越有力，其实一些细节都出来了。比如说今天未进来的。人脸它这里是卷发，我们今天生出来的动漫的头发其实是卷卷的这样子。那大家有帽子，它生出来也是有帽子这样子。那 noise label 什么意思呢？就是我们今天刚刚有讲过，越接近一就是越接近你是 fake image。那它今天就变得比较弹性，就是你今天不一定要一，你今天0.8我也跟你说你是今天是 real image， 你今天不一定是零，今天0.3我也能接受这样子。让它变得比较 soft， 所以加上去之后可以看到我们想，当然这个是一些 tricks， 这些都是一些 trick。那不加的时候其实效果都还 OK， 加了我们只是有改善一点点的效果这样子。那这样后面的话，这边的话这边就不太多做介绍了。Feature GAN 是什么东西呢 ？Feature GAN 是今年 next 一期的 paper。那加上去之后可以发现我们的效果变得越来越好。现在出来的脸，你可以看到它今天侧脸的话，现在出来是侧脸，然后帽子的话，它其实也会有这样子。那 feature gain 的话，这边的话，它就是用其他的衡量的方法去取代掉。原本我们是用 WGP 的方法，那今天是用其他的方法去衡量。那细节的话，我这边没有放上一号，因为这边的话我就有去实做 feature gain 的东西，有兴趣可以。去那边看这样子，那这边的话是生出来是女生的，那我们看一下，假设我们生出来的东西是男生会长什么样子？那这边的话，这四个其实就是我们的那个四大巨头，对，就是央雅克，然后 Danger， 然后 Hinton， 然后那个 Andrew， 对，我们就帮他生出一下他的动漫人是长什么样子，然后可以发现这边其实都女孩，因为我们今天受检的还是其实里面大部分都是女生动漫人物这样子，那。可以看到，其实有些细节是还不错，比如说这一撮白发，或甚至也是白发之类的。
那你们 training 的 real image 有男生吗？有。对。今天 training 就是从 select A 那边拿下，男女生都有。对。那其实这边有一个好玩，我们那时候有注意到一个好玩的点，就是我们今天从最像这种 cycle gain 的 training 方法其实是比较稳定。原始的 gain 方法从 random noise 生出 random image 的时候，顺便提一下，刚刚我突然想到一个问题。今天可以做这个动作，刚刚都是从 generator 去 generate image。可是 B GAN 还有一个动性，就是今天的 discriminator 其实也可以拿出来做使用，因为原始的 GAN 都那 discriminator 其实很少拿出来用。可是今天 B GAN 的这个后面的 discriminator 它其实是一个 auto encoding， train 的时候其实可以拿做一些事情。比如说你今天会进去是 real image 的 real image A， real image B。然后 encode 完之后，它会两段 code， 然后中间做 iteration， 然后也可以放 decode 里面去 generate 出来这样子。那可是这边的话就要注意到，我们刚刚有提到，就是我们刚刚放进去是用 select A dataset， 它其实都是欧美人或者是非洲人，就是很少黄种人的照片这样子。那如果你今天是用西方脸孔放进去的话，它其实这边可以 work 的非常好。可是如果今天放进去东方脸孔的人，放到 auto encoder 里面，它就 work 的非常的差。因为他会觉得你是人，因为他今天就有一些西方脸孔的外观的话，他还会觉得比较像人。因为那时候我们 check 的时候，我就想说，那我就把我自己的照片丢进去试试看，然后就烂掉了。然后想到是不是因为我自己的照片就长得比较奇怪，然后就把新眼界的照片丢进去，好像也烂掉了。对，所以这边的话，其实要注意到，就是假设我们今天要拿这个 display 出来使用的时候，其实那个 dataset 其实要选啊。如果你今天全部都是东方人的话，其实就会烂掉。没有，全部都是西方人，然后你拿东方人脸喂进去也会烂掉这样子。那如果偷偷把我一些室友照片喂进去，都烂掉，然后就比较安心，是我自己喂。那后面的话其实就，后面的话我就换成一些东方人的脸。所以我这里在讲 cycle gain 这种东西，它其实我觉得它相较原始的 gain 的话，其实变得蛮稳定。它其实是抓出脸的一些算是它今天好像不会在意，就是你今天这个人到底是东方人还是西方人，它今天是真的是抓到就是脸的一些特性这样子。这是我自己的感觉啦。又或者是因为你今天进来这张脸的 information 比较多，而且我们原始的都是从一些 random noise 那边变比较乱这样。那这边呢，我们可以看到，我们今天又丢入两个西方人的话，其实生出来就是还不错。然后丢进去印度人的话，生出来也不错。然后丢进医院不fail，生出来好也不fail，女生样子这样子。好，那后面的话，我就想说，因为那时候是去年十二月多做的时候，然后那时候我刚好做的时候就看到一些新闻，就是说什么，台南市场要丢进去一颗西瓜会大选之类的。那我就想说，那我们今天欠这个东西从 image 生 image， 那我们丢进去。劝着我们的脸，然后丢进一颗西瓜，它会长什么样子？所以我们后面就做一些很奇怪的实验，这样子就开始把一些狗的照片，好，上面这个是我们那时候在做的时候想到刚吃炼金术师的梗，所以就把它丢进去试试看，这样子。然后后面的话就是我们丢进一颗西瓜，就生出西瓜。可是这个我觉得生的蛮不错，因为西瓜这种东西它可能判断是那个女生的那个头发之类的，所以它这里可能生出一些发丝，我自己觉得是发丝，对。然后旁边毛毛的这样子。感觉，然后因为那时候这个其实是我们那时候 GAN 比赛的一个那个作品。那时候来的人是 Facebook 的人，那想说为了讨好他们，那我们就丢进那个 Facebook 的 logo 看看怎么样，然后就生出这个样子。他其实生的还不错，可以看到这里，他觉得他这里是比我好。然后，结果那时候我们那个对话群组里面就有很多非常多的英文字，然后就把英文字丢进去看会发生什么事，然后就会生出这种东西。那其实我们觉得他生的还蛮不错的，原因是因为他觉得这个圈圈的东西可能是眼睛，那这个东西他可能觉得是刘海，那旁边都是生头发这样子，那头发下面就是眼睛嘛，所以他下面就生出一些眼睛，所以生的其实我自己觉得还不错，这个眼睛，对，时间是不是？
好，那就先停这里，就是介绍第一个 workshop。那大家有没有什么问题？今天没有做 crawl 的动作，就是我们那时候出来的 data 就是怎样的 data 就怎样都丢进去，所以你可以圈出来看到我们圈出来的效果其实是不怎么好，所以我们是框出特定的位置。这好像跟首先这分两个问题，就是假设我们今天要圈是人脸的话，今天放进假设 domain A 是人脸，然后 domain B 圈出来，我们今天除了人脸之外要是身体，然后其实圈出来效果是不太好，所以我们把人脸框出来效果会比较好。然后再來，如果你背景很花的话，这个问题我们就比较没有考虑，因为那时候把人脸框出来的时候，其实背景都已经被截掉蛮多了。对，这边都只有丢脸。对 对，我只有丢脸。那他头发会自己长出像？哦。我们跨脸的时候，其实会留一些间距，就是连那个头发都会跨出来这样子。对，这边的话，不知道爸爸有没有什么想法，在你做那个 work 的时候，假设你今天背景开始这样，就看你想要做什么开始。像是我有做一个是换男生的脸变成女生的脸，那男生是一个光头，那然后背景有一个接近黄色脸色。他生出女生的时候，背景就会变成头发，就是看你是什么 task 会影响到你的背景会不会那么重要。好，那大家有没有什么问题之类的？我想请问一下，就是因为现在听起来就是很长，就是要换不同方法，然后卷出不同的样本，然后来看出它后面好不好。比如说你用 Computer， 然后你用 Gradient 之类的，然后卷出来的照片，你怎么评断说这个效果好不好？然后有没有更有效率的方法可以来做这件事情？好，基本上电这边其实目前没有很好的评断标准，就是生出的东西到底好或不好，其实是很主观去定义的。对，那这边其实也是电这边最大的问题，就是这个东西到底好不好？那其实现在有很多 paper 在提出一些方法去衡量这张照片到底好不好，比如说像是什么 inception score 这种东西，就很这个分数假设越高，就代表这张照片越好之类的。那还有一个方法叫做 FID， 那其实也是我最推荐去衡量的方法。那什么 Frenchal Inception Distance，FID 可以去 Google 一下 FID， 然后 Deep Learning 或者 GAN 之类的这个 keyword。那个其实也是最近用 Goodfellow 去推荐，就是去衡量的方法。就这个东西的话，这个分数是他觉得是目前推出来那些衡量的方法里面最好的，对，是有的。可是这个东西还是一样，就是这个分数其实还是不能很客观的定义说这张影片影像到底好不好这样子。对，这也是电这个领域最缺少的一个的部分。那你会比较推荐 Feature Gain 还是 W Gain？ 我吗？嗯，我会比较推荐 Feature Gain， 原因是因为 W Gain GP 我觉得要调一些参数，就比如说刚 W Gain GP 它其实有一个 lambda， 那 lambda 要设多少，其实也是一个问题，就是所以 Feature Gain 没有参数要调。Feature Gain 的话，它只能说它调参数可能比较少。就是他今天我们一般在训练的时候是两个 optimizer， 他今天是三个，他今天里面有一个 component 是需要去做 update， 那那东西你可能也是要调 learning rate 这样子。可是对 feature 对 WGP 的话，他除了要调那个这边到底要不要调？
根据之前看过你的东西之后，嗯，它后面这个其实这一项到底这边一真的比较好吗？还是多少会比较好？其实也是一个 Python parameter， 对，嗯，所以可是不管你是用 dogget 或 feature get， 反正你把 special node 灌下去，其实都做得很不错，嗯，就是 special node generation 刚刚提到一个方法，那其实一加上去之后，你的效果就变得非常的稳定。嗯，那推荐的一个方法，其实我觉得是 case by case， 就只能都试试看。因为 我做一些 work， 就是有些 dogget GP 就是 work 比较好，有些就是 feature get 弄比较好。对，那还有一个问题就是，现在你有 D 跟 G 要 train， 所以要 train 几次 D 再 train 几次 G， 这个问题有没有谁有提出什么设计？没有。好，对，这边最开始那个可以去 Google 那个 GitHub 搜寻那个 Get Hacks， 他推荐好像是1:5，忘记是 G train 一次 ，D train 一次，还是 D train 一次 ，G train 一次。他说1:5做成效果还错。然后有些 paper 是这样写，或者是说什么 learning rate 什么谁是谁的五倍，还是谁是谁的几倍？可是我到最后发现，假设我今天改成要跟 G 比或其他东西的时候，好像1:1好像做的就不错了这样子。反正就还没有理论可以去调这个 D G 比。对，没有理论。然后这边我们也是做很多实验，发现某一个比例做出来效果不错这样子。对，因为 D G 比可能跟你想要做的 test 有关。哦，对啊。比如说呢，没有，我只是说应该会有关哦。对 ，DGB 其实也是一个很奇妙的问题，不就很容易分出来，或者有些 test 你可能要多圈几次才分得出来之类的。对，比如说像是那个 VA gap， 就是我们见啊这边就是题外话，比如说。今天我们这里呢是，今天我们这个 generator 它是长这个样子，可是有一种架构叫做 VA gap， 就是 variational all point encoder， 然后再加上 gap， 就是前面这个 G 它是一个 VAE 的架构，就是也是一个 auto encoder 的架构这样子，然后后面的 discriminator 是长这个样子，然后假设你今天是1:1的话，它很容易这个 discriminator 很容易就是抓到这个 VA， 因为 VA 可能好像升的都不是很烂。所以你一开始要先 pre-train 过 VAE 一阵子之后，然后 training 的次数，我们那时候调是1:3还是1:4，对，然后才把它 train 比较成功这样子。这其实还蛮吃经验的，对，真的是 case by case。其实很吊诡的地方就是，工程师假设要劝的时候是边吃饭边看他到底劝的好不好，就边吃边点说，哦，发现哎，这怎么从快烂掉就要停下，我怎么现在好还蛮不错，快点把它 model 保存起来这样子。我们那时候其实就是这样子做，就是每个 app 就存一个 model， 或者是每几个 iteration 就存几个 model， 然后几个 sample 起来，然后到最后是用人工的方式去看，哦，我发现。这一群劝的比较好，就把这个 model 拿出来用这样子。对，这其实也是劝 game 最头痛的一个地方，这样子。就是 more collecting 这个动作在什么时候发生，其实是很固定的。那你刚刚 try 了很多的 tricks， 那你一开始的 Lavina 的 cycle game， 那劝的效果不好，那你有没有说可能会不会还在更好，一直把它劝下去，然后导致你烧了？哦，这是有的，不过那时候刚好就是去抢学弟的 GPU 用，对，
就是那个东西还是会继续签下去，可是我就可能开新的 GP 去劝这样子。对，所以更称好，刚提到 multicasting 的意思是，就是我们建议一般 random noise 或者是就是很多不同的相进去出来的东西应该都要长得很不一样才对。可是今天如果发生 multicasting 这个动作，这个状况的时候，那其实剩出来的东西都是会一模模一样样的，而且都是烂掉的照片。所以代表今天 random noise 进去的东西，出来的东西都要同一张照片，这就是发生 multicasting 这个问题。这也是 gain change change gain 的时候一个很麻烦的地方。对，这也是好时间。我们其实十点要吃下午茶，就是休息一下下。十点半，好。那看一下，因为这场，因为我们那时候在弄的时候，好像有。就是有邀请一些人上来分享。请问马长轩同学在吗？不好意思，我们今天的喉咙就是最近的身体状况不太好。哦，好，所以我们今天很难。哦，受大的有在现场。保险公司在接下来。好，其实我们其实也蛮鼓励，就是上台分享，因为就像我们那时候在做读书会的时候，其实我们是一直有在互动的。就是其实我们读书会的过程中是这个样，就是假设你今天一个人一直分享，一直给出去，然后没有什么 feedback 啊，或者是一些讨论啊，其实一次两次 OK， 可是。一个月两个月，你会越做越无力，就是你怎么都是一直在给，没有一些 feedback 或一些讨论的话，其实就是会做得很乏力这样子。可是比较好的互动就是我给出去的时候，就会有人就说，哎，你这边的想法可能会就是讲起来很怪怪，或者是会从一些不同的角度去看这件事情。比如说，因为我本身是在做 GN 的，那其他场次分享同学他们可能是在做 object detection 或 segmentation 或者是。NLP 相关的，他们就会从他们的角度去看待这件事情，就说：“哎、欸，其实这个东西在我们那边可能有人怎么做，或者是说，哦，你这个东西可能在我们那个领域可以拿来做什么事情之类的，会做一些结合这样子。”所以其实蛮鼓励就是互动的。那当然就是大家可能第一次的时候会就是比较害羞，对不对？对，就是比较害羞。就像我那时候第一次去读书会，其实就是我跟另外一个那时候读书会一开始就只有两个人，就是我跟另外一个讲者。就两个面对面就很尴尬，就互看，然后完全不讲话这样子，然后到最后就是打破那隔阂的时候，其实互相交流的时候会获得蛮多东西。我就发现，哎、欸，给出去其实不只是给，你可以拿到很多 feedback， 然后可以做一些就是激荡出蛮多还蛮不错的火花这样子，所以还蛮鼓励，就是哪边听不懂或者是哪边觉得怪怪的，可以或者是想要呛我的也可以这样子。因为这东西其实还在 under review 啊，我还是想要把它拿出来讲这样子。这其实就是我们刚刚讲的，就是GAN 这个东西其实有一个很大的问题，就是你今天其实会不知道什么时候发生 multicasting 这件事情，它其实会困扰那个很多工程师或很多科学家这样子。所以一般人的解决方法是什么？就是比如说我今天就是像我那时候一样。几个 iteration 或几个 app 就存一次 model， 然后存几个 sample 起来，然后去看这样子，或者是设一个，比如说你今天知道劝五十万次一定会烂掉，所以你今天可能在五十万之前，我觉得就把这个东西停掉这样子。所以 multicasting 这件事其实是就是很让人烦恼的一件事。那这其实也是我们今天要讲的第二步，就是我们今天有想办法试图解决这件事情。那这件事情的话，
我们是试在 BEGAN 这个架构上面，就是 Energy Based GAN， 因为它有一些特殊的地方，所以我们就用这个特性然后去解决，也不是说解决，是实务上去解决这件事情，但我们不是从理论上去证明这样子。先讲一下，就是 BEGAN 这个架构的话，它其实生出来的 Image Quality 是非常的好的。我们刚刚前面可以看到，就是这个东西还没有用什么 PG 跟那种东西，说什么说什么画出什么素描图，然后慢慢在上面加细节，它是直接一口气就生出来。你可以看到，相较于原始的 WGP 或者是一些方法的话，其实生出来的影像非常的不错，对吧？我也觉得很不错这样子。然后，可是它有一个问题，就是它 BEGAN 这种东西比原始的 GAN 还要更容易 multi-threading。就是我们那时候有试过，就是刚刚有提到一个 feature GAN， 你就直接劝下去。然后那劝了很久很久，它都没有烂掉，可是生出来 image quality 就是不好的，它 原本就是不太好的，可是但再怎么劝下去，它其实几乎不会烂掉，就是我这里所谓烂掉的意思，就是生出来的影像都大家长得一模模一样样，都只会生出同一个 mode 这样子。可是第一个这个东西是你生的东西还不错，很不错没错，可是它相较于 feature GAN 或者是 diagon GP， 它更容易就烂掉了，就是你劝劝，突然吃个饭回来，烂掉了之类，可是它 image quality 非常好。那我们今天就想说，那我们可不可以在维持在一样的 quality 之下，让它比较不容易发生 multi-threading 这件事情？那对，所以这也是我们做的一个 work 这样子。好，那快速解释一下什么是 multi-threading problem， 就是一般来讲，我们在训练的时候，其实我们想要做的事情其实这样。好，先讲一下 P data， 我们 target 是长这样，就是一小撮，长得像那个，很像那个霉菌的那种菌株。那这个东西其实就是每一个不同的 mode， 我们原本最想要的样子是长这个样子。那最理想就是一开始圈点的时候，因为大家都是从 render node 出来的，那就是一开始都是 render initial， 所以大家会聚成一坨，很正常。然后慢慢圈点的时候，它会慢慢散开，到最后变成这个样子。这是最理想状态，可是真实的情况其实是长这样，就是你今天圈点的时候，它其实就是哦，他发现这一坨，然后下一坨他要挑其他某一个 mode， 又挑某个 mode， 然后完全就是不会分开，像散的这么好分开。那其实这就是 mode cast problem， 就是大家都只聚在某一个 mode， 然后不就是没有分开这样子。那今天又回过来看，BEGAN 的话，你可以看到它一开始生出来的影像是这样子的。sorry， 这个画质有点不好，就是一开始生出来大家的脸就看起来，这当然一开始的东西就是生得非常烂，就有点，我那时候每次在形容有点像是那个泡水的脸这样子。然后后面慢慢生的时候，会发现那画质越来越好，可是突然有一天它就烂掉了，就会长成这样子，出现 more casting problem， 它就完全烂掉了。那这边呢，我们有做了一些分析，就是我们今天对它做一个 PCNS， 就是 BEGAN 它有一个好处，就是它有一个 auto encoder， 那 auto encoder 就是一个 encoder 加上一个 decoder， 那 encoder 可以 encode 成一段 code， 我们就把这段 code 拿到 PCN 里面去做分析。那蓝色就是 real image， 它红色就是 fake image 这样子。那我们可以看到一开始的时候 real image 是散很开，因为大家都是长得很不一样的，那经过 encode 时候，其实每一条就是因为一开始我们的 BEGAN 它是拿 real image 先去 pretrain 一下的，那已经把 real image 喂进去的时候，它接出来的后期大家都长得非常的不一样，所以这个就是 real image 的 distribution。那 fake image 是红色的，因为一开始 G 就非常的烂，所以生出来就是只有一个点这样子，都会聚在那个点。那这里的话，我们这里上面的点总共是6400个，就是我们生出6400个。拿应该说拿6400张 real image 进去，所以我会上面画出6400个蓝色的点点这样子，然后我们用 generate 出6400张假的资料，然后经过 encoder 之后，这上面应该会有6400个红色点点这样子，可以发现大家都聚在同一个地方。那经过 training 11个 APA 的时候，可以发现它
今天散得比较开，他开始想要去抓那个 real image 的 distribution。经过二十一的时候，他也要抓大局，就抓还不错。他突然有一天，你怎么烂掉了这样子？然后他今天突然有一天，他只会聚在某几个点，然后后面就开始完全烂掉，就是一去不复返。那我今天这里的话，我每次在写的就是说，比如说今天一个男生，今天一个男生要怎么去交女朋友好？大家的话可能会发现哦，女生可能是喜欢，比如说有些人喜欢可能是阳光情感，或者是一些比较绅士，或者是长得很帅，或者是很会读书之类的这些。然后你发现这些男生都朝着这些 mode 去努力，就把自己变成那样子，就变阳光情感，或变成很会健身，又会去健身，或者是很会充实很多自己的内在。但他突然发现有一天，他很好的朋友一个整天只在那边打扣的臭肥仔，然后怎么交到女朋友？然后他发现，那其实我慢慢变成肥仔的样子，我好像也交到女朋友，所以大家就完全聚在同一个梦。那从型男变成宅男，就是变成比较好，就变宅男，是蛮简单的，就是从这一种散得很开，就大家是不同的 mode， 然后变成宅男是非常简单，就散得很开。因为你要变宅男很简单，就是你就完全不要运动，就坐着，然后吃洋芋片，好就变成我这种样子这样子。然后，可是如果你现在想要从一个宅男变回去型男，他需要付出非常多的代价，就是你现在要想办法离开你的电脑桌，然后不想办法不要吃洋芋片，然后你还要上健身房，然后你还要看多。不是漫画的书这样子，所以要从一个 mod 变回去这个样子，其实非常非常难。所以你只要掉进去就烂掉了。好，感觉讲不完，那就我们就停在这边好了。所以今天的话，我们就会试图去解决这个问题。那。所以我们提出来的方法是一个 Bigan CS 的方法，就是 CS 就是在一个 constraint space 底下去限制它，对不对？那非常快速的讲过，那我们今天做法其实很简单，就是我们今天把出来的 code， 然后跟原本的 code 做一个 LY loss。那其实它的意思就是说，今天我们可以看到，real image， 你可以看到，就是一开始我们的 real image 的 variance 是。4.0 在 training 的时候，你会发现它越来越大，越来越大，然后它就烂掉。什么意思呢？其实我们可以想象，就是假设今天我们 image 都是非常的 real image， 因为大家都长得非常不一样嘛，所以你在 training 的时候，你今天的 code 它其实是会越来越好，因为大家长得非常不一样。所以你一开始假设你 training 的时候，你可以想象它其实就是它的分布其实就是一颗球，那这个球一开始是非常小颗的。那今天 real image 大家发现，长得不一样的时候，它今天的 code 它今天会互相的排斥，会变得越大颗。OK， 那今天我们的 G 的话，它今天想要做的事情是去抓住我们的 real image distribution。所以当今天假设是一颗很小的球的时候，我抓得住，因为很简单。那今天 real image 它今天因为长不一样，都慢慢排斥的时候，这颗球会慢慢越来越大，越来越大，大到一定程度的时候会越来越快。那今天我们 generative 就是 G 它完全抓不住。就是它成长速度没有它那么快的时候，它就完全烂掉。就今天它扩很大的时候，我今天又不能完全 match 到每一个点，那我今天就是想办法只要 match 某一个 mode 这样就好。因为我今天既然不能抓住所有的分布，我今天只要抓住某几个分布，我就代表我还是活着这样子。所以它到最后会出现 more casting 这个问题。OK， 时间好像不够了。就先这样吧，我们就先去吃饭。那大家有没有什么问题？